一整年的年历的话，可能我要解决几个问题。第一个，我的下一天应该怎么样呢？很简单嘛，因为它本身里面呢、哦、只是一个数字，再加上格式，所以你直接等于在 A3 的储存格等于什么？等于 A2 加一就可以了。加了一之后，它会怎么样呢？它会自动帮你把它加了一天之后，再把上面的格式哈、哦、自动帮你复制下来。所以你打勾，你会发现哦，它会变成1月2号。那你向下填满有没有？哎，就会是一月的整年度了。那当然，你现在希望能够向右的话，那理论上二月的那个也要有的话，哎，那不就自动会抓到？所以呢，我们等一下需要什么？把这个2月到12月的每一天呢，通通显示出来。那如果我要显示那个2月到12月的每一天的话，其实有一个简单的这个函数叫 eday。eday 函数呢，实际上哈、哦，就是说如果我今天要算什么，算那个3个月之后的话，比如说像我们切到 eday 函数哈、哦，你可以插入函数里面会有个 eday， 在日期时间里面 eday 函数。不过特别注意哦，如果你的版本是2003以前的版本哈、哦，它也不会自动出现，你必须要把它增益级叫进来哦。底下有个说明哦，如果你不是2007以后的版本，你可能需要什么？这边有提到哈、哦，必须要载入什么分析工具箱的增益级，这个可能在什么工具里面有个增益级吧，把它加进来才会出现。那这个 eday 函数是做什么呢？你奥运日期，如果你要几个月之后，有没有慢式？意思就是说呢 ，eday 主要是跟你指定的日期相差几个月。OK， 如果你是相差一个月的话，你就输入一。那这边是3个月后，所以是输入3，按下确定，它会出现什么？哎，自动其实它主要做帮你把8月改成11月，有没有？就3个月，那日期跟年都不会变。好，哎，应该懂那个逻辑吧？它只是月份增加而已。那如果说我今天呢，拿这个概念呢来练习，那你会把2月哈、哦，如果我希望每个月的第一天都出现的话，你可以什么插入函数，利用那个 eday 函数做什么呢 ？start day 就前面，慢时的话你就输入1就可以了。也就是说呢，我跟前面的一个储存格相差一个月。那相差一个月的话呢，1月1日相差一个月，那不就2月1日哦啊。那打勾之后按确定哈、哦、你们2月1号出来了。那如果说你今天哈、哦、把它向右填满，向右填满的时候特别注意哦，我们之前都向下嘛哈、哦、那如果你向右填满的话呢，它的那个栏号会增加，所以呢 A 会变成 B 会变成 C， 所以你会发现，如果我向右填满的话，那它会一直怎么样？假设我今天本来是 A2， 会参考它加一个月，向右的话呢，会变成参考它，哎，那不就刚刚好对？所以特别说这个 A 的前面不要加锁，因为锁住的话一直参考，那都会2月1号。但如果说你没有锁的话，我向右填满，它就变成每个月的第一天哈、哦，会参考前一个。那这个地方如果全部都紧的话，是宽度不足，所以怎么办呢？从上面有个格式里面有自动调整栏宽、哦、把这个自动调整栏宽点下去，它会自动怎么样帮我把那个宽度自动打开，你不用一个一个慢慢调、哦、好，那你会发现呢，2月1号出现了，一直到什么呢，12月1号，哎，全部都出现了，应该可以好 OK 嘛、哦、这个地方没问题吧，用 eday 函数就可以了、哦、好，再来的话呢，我们再把什么呢，刚刚的 A2 加1向下填满，再来怎么样呢，向右填满，其实你一直到填满到 L 栏、哦、你会发现呢，基本上呢它的年历、哦、就很快的做出来了。但是呢年历做出来有没有会有几个问题，有没有发现下面哪里有问题呢？其实哈、哦，在那个今年的228有没有？下面会有3月1号，在4月份的话呢，会有5月1号。
这边有没有六月也会，在底下这些都不会，十月这个也，九月下面也会，也就是说，如果它天数哈、不满31天的话，那下面都会出现不应该出现的。那不应该出现要怎么样让它消失呢？比较快，你想说直接 delete 掉嘛，是不是？哦，这样 delete 嘛，哦，是不是 delete 掉？不过这样感觉哈、不太专业啦，哈、OK。不过工作里面当然你想不到，你就只能这样。不过我们还是讲究，就是我们全部都要用函数解决问题，哈、那可是如果说你今天呢不用手动删除，你希望不要让它出现的话，那这里你可能需要做什么？做逻辑判断，判断什么呢？当你产生的那一个月份，就是用 MANS 函数，MANS 函数判断说呢，这个储存格里面的月份，如果跟未来加了一之后的那个月份，假如是不同的话，那我就输出什么？没有东西。反之呢，就是输出 A2 加1。OK， 应该可以懂那个逻辑吧？哈、所以这些题还有逻辑的概念。来，再来的话，所以我们回到 A2 加1，又从头这边开始。那怎么做呢？哈、你可以直接先把这个 A2 加1先剪下好了，插入一个什么逻辑判断。逻辑里面的话 if， 如果什么呢？如果 MANS， 我习惯用打的，因为 MANS 其实还蛮好拼的， MANS 签刮胡、然后呢 A2 上一个储存格，先判断一下它的月份，如果不等于哦，等于是这样子，不等于是小于加大于，叫不等于。 OK， 那之前就有同学说，老师那可不可以先打大于再小于？答案是不行的，因为这是规则。好 ，OK， 然后再跟 MANS 比什么呢？比 MANS A2 加1。如果 A2 把它加一天之后呢？如果它的那个月，它的那个两个月份不相等的话呢？那我就把 true 的部分呢改成没有东西。反之的话呢，才是做正常的，就 A2 加1。这样应该可以懂那个逻辑了哈。就是两个月份比看，如果不同的话，那就输出空的；反之的话呢，那就输出 A2 加1。OK， 好，打勾，按确定，向下，再拉一下哈、向右。这个时候的话呢，哈、理论上应该3月1号已经不见了。不过呢，下面会产生另外一个错误，因为你的3月1号不见。所以3月2号呢，因为上面没有东西，那你把它放在 MANS 里面判断，而造成什么呢？里面的值的错误。所以呢，底下会有两个仅 value 错误。那我们前面讲过了，如果你看到仅 value 错误，你不要让它出现的话，可以怎么做呢？可以再把这个公式怎么样剪下来，放在哪里过滤呢？早上讲过的 if else， 把公式贴上，好，记得不要包含等号哦。如果呢这里面有错误的话呢，那就帮我输出空的，按确定。这样的话呢，我们再向下，再向右啦、其实应该就正确了，有没有？底下的东西就不出现了，然后再全部拉到B，到 L 栏、12月放开，基本上、不应该出现的东西呢就不会出现了、OK。 不过、我们等于多做了几个动作了、第一个就是用 MANS 判断、OK。 第二个的话呢，用 if else 去做过滤、OK。 那这个当然、公式会变长了，不过其实那直觉上逻辑应该也可以通，只是说你要把这个东西一次做正确、可能要注意一下细节、然后这个地方如果有问题、那我们那个讲义里面应该也有这个最后的答案，不过也是一样，如果你是2003哦，那一样不能用 if else， 你可能要用什么？不能用 if， 你要用 if 加上 is else， 早上讲那个，不然的话你2003因为很麻烦，没有那个 if else 的这个函数哦，所以可能要用那个变成稍微复杂一点的方式哦，才能够完成这个公式哦。那最后做完之后呢，我还要格式化成什么礼拜六礼拜天。
那礼拜六礼拜天哦，要怎么样可以刚刚好礼拜？那你不能还是不要用不是用土法炼钢啊，土法炼钢一个慢慢选哦。总共的话一礼拜六52周，礼拜天52，那又104次了。对，所以不好，不是好方法。那有什么方式可以比较快？如果你要变更格式的话，可能你要想到的是设定格式化条件，应该有用过这东西吧？刚才我没用到，所以以后你只要想到要格式化，需要条件的话，那这个地方就需要用到设定格式化条件。可是设定格式化条件里面你们可以试试看，哎，哪个地方可以判断礼拜六、礼拜天的？好像没有，所以这里的话我们会需要什么？设定格式化条件里面会有一个叫做什么呢？哎呀，我范围要先选对哦 ，A2，Ctrl+Shift 向右，整个选起来 ，Ctrl+Shift 向右向下记得因为刚刚选的时候还没选到那个第二列要重选 A2，Ctrl+Shift 向右向下。记得如果你要快速把整个范围选起来早上是讲什么 Ctrl+Shift 向下如果你还包含什么右边，那就是先向右再向下，这样的话呢整个就全选了，会比较快不然的话以前你们这样拉有没有，有时候拉过头然后拉过头又拉来拉去其实真的不方便。如果你会用 Ctrl+Shift 向右向下你以后不用这样拉乱拉来拉去了 OK， 其实这样感觉也会感觉应该也比较专业一点因为如果你看到人家在那边拉来拉去你就觉得这个人应该是有些细节没有学一些重要的快速键没有学好。Ctrl+Shift 向右 A2 有没有 Ctrl+Shift 向右向下，那这边的话会用到一个叫设定格式化条件，你新增一个规则，可是规则里面它有1、2、3、4、5、6，总共6种方式，你可以点点看里面呢每一种而且你可以都试试看里面有没有可以帮我们判断的是礼拜六礼拜天呢。可以看一下有没有，好像每个都不是对不对，但是其实最有可能的是最下面这个使用公式，公式公式你想说公式其实就是我们有内建函数嘛，对，你可以把函数放到下面这个格子里面，然后当那个条件为 true 的时候它会帮你格式，但为 false 就不格式。可是哪个公式可以帮我们判断礼拜六礼拜天呢？哪个公式其实你可以切到前面有个叫 weekday，比如说我想知道这个2008年的5月1号是礼拜几，有没有礼拜几那你可以拿这边的话结果地方而且插入函数用哪一个呢日期时间有没有，这边有叫最下面有叫 weekday weekday OK 按确定，然后你把那个日期给他按个确定，他回来的话会是5OK， 那5的话请问5是礼拜几，反正呢一个礼拜七天嘛第一天到第七一到七嘛，那你直觉5是礼拜几，对啊，你就要想说这个环境是台湾设计的吗？应该不是吧。美国人认为一个礼拜第一天是礼拜天嘛，所以5的话应该是礼拜几？对，所以你不能因为之前有同学说5这礼拜5不对，你不能用你的因为这个环境是美国那边设计的，所以他们会用他们的逻辑来看待这个所以呢，我们有 weekday 的概念之后，再切回来。知道之后，那我一样Ctrl+Shift下设定格式化条件，新增一个规则，请你用公式来决定。先等打一个等号，其实它规则用的方法跟刚刚是一样，只是说呢，它不能插入函数，所以呢，你要怎么样？要不然你就从那边复制贴过来，要不然怎么样？你自己打，week， 打一个 weekday， 刮胡，好，刮胡之后呢，
前面可能要需要给它一个储存格。那可是问题哦，我们现在呢要给哪一个储存格？特别重要，设定格式化条件哦，你只要给它一个是从哪一个储存格开始，起始储存格，它有点像哦，这个范围它会一个一个一个的帮你，就是你选这个范围，它每一个会帮你做判断，所以你只要告诉它从哪一个储存格开始，那是哪一个呢？ A2 嘛，对不对哈？所以 A2， 那当然未来如果你要从别的那也可以啦，不过理论上都从起始的那个后刮弧，如果礼拜天是应该什么等于一，哎，特别重要，就写这样就好了，哦，就等于啊，所以这里面会有两个等于啊，这一定要必要的啊，你不能少一个啊，因为之前同学少前面的等于也不行啊，哈，哦，好，那如果呢这个条件为 true 的时候，那就设定一个格式，所以底下有个格式嘛，上面是条件。下面是它要格式化，所以按一个格式字的话呢，所以字型哈，色彩呢，请你填红色好了，填满切到填满黄色好了。假设我要红色的字，黄色的底，有没有字型跟填满切一下就可以按确定。这个时候呢，你按确定之后哈，不过在按确定之前，我建议是可以把这个公式怎么样先复制一下。好，为什么复制呢？因为等一下礼拜六也要嘛，哈，所以按确定。好，你会发现哈，礼拜天马上格式化完成。那礼拜六呢，一样设定格式化条件，新增规则，点到使用公式来决定把它贴上。不过它按右键贴上哈，等于什么？等于礼拜六的话应该是七嘛，对哈。OK， 那就如果是条件的话，那我就字型的部分，也许我用深绿色的好了，填满填一个浅绿色的好了，好类似的，反正这个你可以自己决定你要的颜色的哈。OK， 那按确定，深绿字，浅绿底，好，那这个格式按确定之后，好，这个时候的话我就大功告成了，哦，所以礼拜六、礼拜天呢，也可以很快的怎么样？帮我马上格式化我要的结果，你可以把它缩小看一下，哎，基本上 OK 哈，哦，这样的话呢，就礼拜六、礼拜天全部都格式化完成了，哦，应该可以看懂这个哈，哦，这个方式吧哈，哦。好，那理论上这个题目到这里应该结束，不过之前就有同学问的问题说，老师，可是我们习惯是在那个储存格下方要增加一个空白，可以让我填东西。好，哦，哎，那怎么做呢？这个延伸练习题可以把这个中文练习再复制一个，复制一个哈，哦。如果你要做这件事啊，恐怕设定格式化条件要后面做，先加一个空白，再来设定格式化条件。不然你设定格式化条件之后啊，它那个里面的储存格又乱掉了，所以你可能要重来一下哦。那这个地方的话哈，哦，要怎么加会比较简单呢？那这个逻辑哈，哦，可能是这样，就是第一个你可以，因为之前想这个方法哦，直觉，因为习惯用写程式写程式啦。不过哦，写程式对大家来说是比较困难的。那有什么方式呢？可以帮我们增加一个空白列，但是又不影响你这个哈，哦，原来的写的方法。后来我就刚好那个有，其实我有时间就常去翻一些这个一些书哈，哦，刚好有一本书，日本人写的书蛮厉害的，他教了一个方法，完全不用写程式也可以把那件事情做出来。那要怎么做哈，哦？首先的话呢，我想你们先试着把这个先做，待会我们再来看那个怎么样加那个空白的那个部分哦。